啊，今天是2022年的9月21号，今天是礼拜三，现在是中午的12点半，12点31分。温度呢现在是手机上显示的是24度，车里面显示的是28度。今天是大晴天，还稍微有点热的啊。哎呀，这个人这司机一直在我这边开车边玩手机都。然后为什么这几天视频都没有上传？为什么昨天都没有拍视频呢？这个什么原因呢？原因是我又犯错误了。哎呀，这个脑子呀，我就真担心我会得这个阿尔兹海默症，你知道吧？什么原因呢？哎呀，虽然说我没有阿尔兹海默症的基因，但是你挡不住这个身体，它细胞突变呢。我操，一突变的话，你不就有阿尔兹海默症了吗？哎呀，这个事儿呢，我记得我去年的时候已经犯过一次这样的错误了，今年呢又到了这个季节，又犯了。我操！好吧，这个故事呢要从那个前天下雨开始，是吧？不是要下雨嘛，我就回去，我说趁着这下一个来小时雨，我就回去休息一下，是吧？哎呦，结果是来事儿了，我操！一休息，我刚才说回去是锻炼的，是吧？锻炼，结果呢这个屁股一挨着床吧，哎，就睡着了，我操！这睡着那可不得了，一觉醒来，我5点钟睡的，一觉醒来呢8点了，我操！我说8点呢，那可不得了啊，8点了，我操！那我赶紧上线吧，上线，咱就这个，赶紧怎么着，去能做几单给做几单得了，好吧？那做几单，那就刚好接到一个单子，16块钱连单啊，也就是2个单子在一起的，哎，这真不错，一个冰淇淋，一个晚餐啊，我就送吧，还挺高兴啊，挺高兴，我就送完了第一单，送第二单啊，哎，在回来的路上都还挺高兴啊，今天还不错，赚了16块钱晚上，哎呦我操！然后呢，谁寄来的一通电话，就把我给打懵了，本来人就是迷迷糊糊的。睡觉睡的就是迷迷糊糊的，怎么回事呢？他这个冰淇淋那个袋子啊，也是个纸袋子，那晚餐呢也是个纸袋子，2个纸袋子。我晚上黑咕隆咚呢，我就因为也是自己也迷糊，知道吧？刚睡醒，迷迷糊糊的，然后我就放了，我就随便拿一个，我就放在门口了，我忘了对名字了，又犯这个错误了，我操！导致那个顾客第2个顾客打电话来说，我点的是晚餐呢，你怎么给我送袋冰淇淋啊？我说我刚开始还没有反应过来，我操！后来就是后来大概聊了几句之后，发现自己又他妈送错了，然后怎么办呢？我说哎呀，我那个为了弥补我的错误，我试着去换一下吧，但是我心里是没有底的，你知道吧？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之前的那个遭遇我去年的时候不是也是送错了嘛？送错了，那个第一个顾客就把那袋呀，他也不管是不是自己的，就吃起来了，知道吧？就是说以我的经验，就是说你如果送错了，第一单的顾客，10个人里面有8个人到9个人，他不管你送了什么，他就直接就吃起来了，或者就直接丢了，你知道吧？就是说你90%的几率是要不回来的。我把电话一挂，我心里打鼓。果然我跑到第一个地址，我试着敲门，试着按门铃，没有人搭理我。然后在这等了大概5、6分钟吧，我就试着去联系第2个顾客。联系第2个顾客，因为那个单子已经完成了，你司机是找不到顾客的电话的，你知道吧？我操！然后我又不想打回给这个平台的客服，你知道吧？也很麻烦。哎呦我操！我说这单完了，这单估计拿不到钱了，你知道吧？果然我就心里很忐忑，我就哎呀，我就是一种很抱歉的心理吧，很抱歉的心理。然后呢，我就一路上就是回去了，回去路上我也不敢接单子了，因为自己状态不好嘛，迷迷糊糊了，我怕又出错了。然后我把系统给关了，把平台给关了，干脆我就不做了。大概那个时候是快9点了，我就干脆不做了呢。然后果然呢，这一单呢就没有给我一个全额的钱，就是小费什么都没有了，他就给了我一个5块钱的这个钱，只给了就2单，只给了我一个配送费，但是我还是送错了。哎呀，我就感觉我状态很不好，我操！我就昨天，这是前天的事儿啊，前天晚上的事儿啊，就是上一个视频的事儿啊，昨天没有拍视频。昨天呢，我就不敢开工了，你知道吧？我知道自己状态不好，特别不好，我就不敢开工了，我怕到时候我自己又犯迷糊了，又出错了，又怎么样，我就不敢开工了，知道吧？我知道这一天就是流年不利了啊，每年都有这么1、2天会出现这样状况，非常不好。非常不好，然后我就把这个系统昨天没有开工，然后呢，我就去那个药房，我就买了膏药了，我就背上贴了2、3块膏药，我操，买的还是美国那膏药，那种虎牌，那虎字都写错了，虎牌膏药，那个跟那一块那个猪皮似的，你知道吗？看和中国膏药不一样，中国膏药是一块布嘛，然后它那个是一块布，上面是一块跟那个皮冻似的东西，我还是第一次用这个美国膏药。我昨天贴了1天的膏药，到今天我又贴了2张，哎呀，感觉这个后背不疼了，感觉这个状态呢还好，没有犯迷糊，但是我又怕晚上开累了又会犯迷糊，所以呢我就今天中午就开始叨逼叨了，我就怕晚上又犯错误了，知道吗？哎，然后呢又来了个报应，因为我前几天订了一个这个叫什么来着？
lotion，就是一个身体乳，因为我怕我这个两个手臂吧，因为不知道是年纪大了，这个皮肤老化了还是怎么样子，反正它很容易长那个鸡皮肤，这就是长那个小疙瘩，知道吗？我就买一种带有那种水杨酸的那种身体乳，一种 lotion， 因为在华人超市里面没有 lotion 啊，把我气死了。我昨天在华人超市转了好几遍，没有找到 lotion， 有洗面奶，有沐浴乳，有洗发水，就是没有 lotion， 哎，好奇怪。然后呢，我就不得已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在亚马逊买了一瓶 lotion 呢，没了。啊，就跟我送食物一样的，送错了，他不是送错了，直接是送没了，不知道是不是被别人零元购了，我不清楚啊，就没了，就是 unbelievable， 就是这个单子 unbelievable 了，他妈的，你也不知道这个单子是丢了还是怎么样的，不知道，我操啊，然后我操，我一看，在网上买了瓶 lotion 没有了，怎么办呢？那我就去华人超市买，华人超市找了几圈没有 lotion， 那怎么办呢？那我去这个旁边的药房，就是我买膏药的地方，哎，我顺带就问了一句，我说你这有没有 lotion 啊？我说我这边有这个鸡皮肤之类的东西，他说你有没有说什么那个 lotion可以缓解或者是治疗这种皮肤干燥引起的这些症状啊？他说正好有，我就在那个药房买了一瓶 lotion， 但是我回来用吧，感觉这个气味不是特别好闻，但是效果呢，我因为我刚刚使用也不知道效果怎么样。反正冬天如果是你是干皮肤的话，最好是要抹一点这种带水杨酸的这种 lotion 啊，或者是沐浴露之类的东西啊，这样的话会缓解皮肤干燥，因为皮肤干燥它也会带来一系列的东西，反正也是蛮影响到你的情绪或者你的心情甚至睡眠的，这个东西也一定要注意一下。然后这就是昨天到前天发生的事情，我又犯错误了啊！这里呢也不管怎么样了，反正是我的错误，我就认嘛，对不对？我就向顾客道歉，向平台道歉，因为我联系不到他们，知道吧？我没有顾客的电话，平台吧，他是客服都是在那个印度请的那个呼叫中心，他都是印度口音的，你跟他讲什么，大部分时间你都要靠猜，所以说你也没办法去跟他更好的去交流沟通，所以说，哎呀，我只能在这边对着网络，对吧？为我的错误进行一下反思和道歉了，啊，没办法，我操，我一年总会遇到过1次2次这样状况，而且是在我身体状况特别差的时候。OK， 今天呢，本来我还想休息一天，但是呢，我觉得他妈的我马上要修车了，又没钱了，我不行了，我今天赶紧贴几块膏药，我就今天还是得出来干活，所以我今天中午又接了一个这个单子，这个单子好像也是16块钱，大概是8麦多，好像是8麦多。所以我刚刚取完了第一单，然后现在是到那个阿破 B 取第二单啊，我就是大概的把这1-2天的经历给描述了一下，哎，实在是很难受，身体也难受，心里也难受啊，你送错了东西，那顾客也难受，是吧？非常的不爽，哎呀，怎么会迷糊成这个样子？我操，也不知道身体疲劳了还是怎么回事了，我操，哎呀，反正就是特别疲劳开车，我这种症状好像前几天就有，但是呢一直就没有放在心上，直到这个犯了大错了，哎，好了，我下去取餐了，待会儿再聊。OK， 我刚刚那个取到这第二单了，现在出发了，大概要开17分钟。我操，这么远吗？什么地方啊？哎呦我去！然后昨天的经历就是这样的，哎呀，是这个感觉就是特别不爽。哎呀，然后我们现在聊点别的吧，聊物价吧。物价现在好奇怪，现在你去加油，油价虽然掉下来了，是吧？油价掉下来了，但是油价和物价脱钩了。我操！你去超市买那个鸡蛋，现在呢都是2块多，哎，2块9毛多一盒，就3块钱一盒了。我操，这和上个月才2块多，这个月就3块了，我操，实在是这个物价涨得不行了，我。还有一个什么物价指标来着？就是我想看啊，我昨天昨天我想看啊，昨天想一个什么物价指标来着？鸡蛋、牛奶没有变化，牛奶还是6块9毛9，肉也没有变化，牛肉是那个5块9毛9一磅，5块9毛6，636，5块9毛9，最便宜的啊，便宜的，贵的也是要9块9毛9的。那个炒牛肉也有啊，9块9毛9，炒牛肉也有。然后还有什么来着？他妈的，这车怎么能这么开呢？然后昨天是什么物价来着？鸡蛋，水果，最近是个猕猴桃，这个比较多，我买了这个5个4块9毛9，将近1块多一个了。然后还有什么物价来着？我想看啊，昨天我想的是鸡蛋3块多，哎呀，物价一直就掉不下来呀，我操，就越来越贵了。玉米没有敢买，水果菜，对，那个蔬菜基本上现在都是3块多一磅，1块多的也有，1块多1块7毛9的，我买了点那种油菜、青菜、大青菜那种。当然那个白菜和这个叫什么来着，包菜还是比较便宜的，那个9毛9和7毛9的。我买了一点牛肉，昨天买了11块钱的牛肉。还有什么呀？我昨天想讲一个什么物价来着？我操，一下子给这个真的感觉这个记忆力退得好快啊！昨天想讲一个什么物价来着？我操，鸡蛋。哎呀，这样吧，这个我
我就不想了，想等我下回遇到了，我就赶紧给记下来，记下来，我就下回我就有就那个所谓的好记性不如烂笔头嘛，我就把它给记下来。为什么把我往这条路上拐呀？我操！哎呀，反正总之就是一句话，就现在的物价啊涨得不得了了，物价又开始通胀了，油价现在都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也看着不停的掉吧，这个。但确实那个，上回我那哥们儿那个大佬请我吃个饭，我操，随便便叫了几个菜，5、6个菜，我的天哪，就200块钱就没了。以前5、6个菜至少得差不多100来块钱能打够了，加小费也就130、150也就够了。现在加小费至少得200来块钱，我操，太贵了现在。妈的，这个车又被拖了，这个车怎么了？连轮胎都没了，我操，不会轮胎被人卸了吧？太夸张了。所以说现在的物价呀，真是不知道，我操，有钱人这个东西都不在乎，是吧？多一块少一块的都无所谓。哎呀，大米的话，下个礼拜也得买了。大米也涨了一点。大米以前有特价的时候11块多，11块9毛9，那一袋15磅。现在吧，这15块9毛9，这一袋15磅，相当于又涨到1块钱一磅了。当然了，哎呀，这差的真是的，其实面食，我操，面也涨了。哎，我操，怎么把我弄这来了？昨天还买了什么东西？买了 lotion， 买了一个那种一个茶口味的一个漱口水啊，3块多。那个有一个大牌子的那个漱口水好贵，大概是5块多一瓶啊，我就没有买，我买一瓶那个高露洁3块多，而且呢它口味呢是那种茶口味的，我还是第一次用的是茶口味的，一般都是 mint 嘛，就是那个薄荷口味的。哎，我第一次用茶口味的，我觉得蛮新鲜的。其实不管食物还是这些有些东西啊，我特别喜欢为这种设计，为这种种类去买单啊，就是我比较喜欢那种新鲜的东西，我比较喜欢为这个买单啊，我去尝试一下。你像有些老东西千年不改万年不变的那种东西，我就不太愿意再给他买单了。我操，2辆公交车把这儿堵了，我操，这条路怎么回事？这么多公交车吧？幸好这是这已经到了纽约市了啊，怪不得我说怎么都这么多公交车呢？大城市的这个交通系统还是比较比较多的城市，所以呢很多在那个纽约市的人呢觉得买车觉得没有必要。你想，我操，红灯了，红灯就停下了。我们看一下它是在哪个地方啊？它可能是在这边有个小区里头吧。哎呀，所以呢就觉得买车没有必要嘛，因为上下班坐公交就行了，坐地铁也行啊。现在地铁感觉给人很危险，很多人就选择上公交了。其实我刚来的那几年，公交车上面也感觉挺乱的，你知道吧？也非常非常乱。有些人也是会在公交上场景。以前我坐一个小巴到唐人街，然后坐那唐人街也买一个那种大巴票，然后呢去这个佛州啊、康州啊，是吧？费城啊，这个哪啊，新泽西啊，我平常都会从那边买这种大巴去。当然新泽西的话，有这个轻轨啊，叫 Path 啊，你可以坐轻轨去。然后呢，你有车之后呢，我就很少坐大巴，基本上都是自己开车。当然开车的话没有开多远啊，最多到费城啊，也很累。哎呀，其实今天吧也犯了迷糊了啊。今天早上吧，我出去大概8点钟左右吧，我就出去。刚开始我是睡得迷迷糊糊了，一个电话把我给叫醒了。就是我有个朋友，有个大佬啊，也是平常也没有课，最近也是忙的也没跟我联系，然后突然给我打一个电话，我觉得哎呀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他又问我，他说有没有空啊？去那个机场接个人到这个时代广场啊，给你100块钱。我当时迷迷糊糊，我觉得我操，我要从长岛开车到机场，然后从机场又开车到曼哈顿，再从曼哈顿又开车到长岛，那我是就给我100块钱，那还不够折腾的嘛，对不对？算了，我说我不去了，太远了啊。然后我就想他肯定是有空再给我打电话吧，然后我就想跟他聊聊天，你知道吧？结果人说啊，行，我在工作呢，就赶紧把电话给撂了。行吧，哎呀，现在的人呢，我感觉现在的人呢都比我忙，就我一个人闲的还犯迷糊，我操！哎呀，这世道真是就跟一个机器一样，就跟这个车一样，你知道吧？每天开，你还不容易发生这个问题。哎，你如果在这个家里面或者在什么地方你一放吧，这车放久了吧，哇，尽是事儿，知道吧？不，这不是这儿有问题，这儿漏油就那儿锈住了，不是这儿有问题，那儿有问题。
这跟人一样的，人呢，你看那些天天忙碌的人啊，哎呀，一个个感觉生龙活虎，哇，精神倍儿棒，你知道吗？你一天到晚，你看我这种一天到晚很闲的这种人，哎，一天到晚就犯迷糊，不是这儿就漏了，就是那儿就忘记了。今天早上我8点多钟，我接完电话之后呢，我就想着，哎呀，反正8点了嘛，我就想着，哎呀，是不是去散散步啊，稍微把自己的身体给预热一下？我想着预热，结果一预热吧，一关门就开脑子，怎么回事呢？我把那个短裤啊给换了，把那个钥匙啊，把这个都放在另外一个裤子的口袋里了。然后呢，我一拍脑门，哎呀，这个脑子怎么又这么迷糊啊？然后我一想，哎呀，算了，我先去散步吧。散完步回来，差不多大家都该起床了，到时候叫那个房东帮我开一下门，对吧？叫房东帮我开一下门。然后呢，开下门呢，然后呢就去散步了，大概散了快1个小时，8点多散到快9点回来，快9点回来呢，然后我就去楼上敲门，因为我住在 basement 嘛，然后他住在楼上，我就敲门，我的那个帮我开一下门，我又把这个钥匙给忘记了，然后他就下来啊，老太太下来帮我开了门了，开了门呢，然后迷迷糊糊的啊，然后一直就是迷迷糊糊啊，迷迷糊糊，然后看了一季那个脱口秀大会啊，第5季，哎呀，然后呢一直到现在到12点多才接了第一单，现在是1点了吧？现在是1点了啊！我看一下这边又修路啊，最近到处修路啊，很烦啊！哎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第一单怎么走法？我操，这是从这边拐吗？不是从这边拐啊！我看一下这是拐的是什么地方？这应该是小区里头吧？我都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。哎呀，这地方好像是之前来过那个小区，我应该是有点这种印象。哎呀，这车上贴了膏药就是不一样啊！这感觉我操，感觉这脑袋没有那么迷糊了。你说开车能开得迷迷糊糊，我操，这也是醉了，真是醉了。为什么别人开车就没有就不会就这点事儿没有呢？为啥我开车就是迷迷糊糊的？好像是这个小区哦，我知道了，这个小区里。行了，我先去送第一单了，我们待会儿再聊吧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送完第一单了，我仔细细对了那个名字啊。我今天已经这1年犯1次2次错就已经够了，不能天天犯错了，天天犯错还得了啊？又不是真的得了阿尔兹海默症了，我操！哎。然后我们现在出发送第二单还在北边，一个往西，一个往北。这边有哇，这个运动场不少人在这运动呢，看到没有？人家运动的人就一点事儿没有，咱们这种不太运动的人呢，尽是事儿。我们看一下从这边走啊。然后呢，这2天呢，我昨天没有注意啊，前天没有注意，不知道是那个叫什么，就是那个他这个村，这就是一个村子呢，他注册了一个什么那个公司，就是什么公司的这个。然后呢，他每年呢会有一个检修这个自来水管，你知道吧？就是每年可能会有大概3到5天，他会检修这个水管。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最近的病毒的原因，还是那个按照惯例，按照年历啊，就是每年检修。因为去年我没有在这个地方住过嘛，所以说今年呢我也是第一次遇到一个这样的情况。什么情况呢？就是我今天早上一打开自来水的水啊，那就全是那种锈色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。但是你一闻吧，还没有闻到那种很浓的那种铁锈味，但是那给人感觉就是那个水很脏，你知道吗？我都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就噔跑到楼上去问那房东，他说可能是这个礼拜呢，这个消防检修水管，知道吧？就是可能要把这个里面那些杂质啊，还是什么东西要进行检测呀，还是检修，还是怎么样？反正说这个礼拜呢，大概可能白天呢你先都不要用水，晚上呢你先把水啊存好了，储存好了水，储存好备用水吧，反正这个意思。哎呀，导致我这个今天呢我都没有做饭，我操，我都不知道今天怎么办。我看一下，你看我车里面是备用的那种矿泉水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说明什么呢？说明呢，你看没有，备用矿泉水也是有大用处的啊。遇到这种水管检修的时候呢，哎，你就可以用备用的矿泉水去做饭去饮用了，是吧？但是它不是水管破裂，是吧？它只是就是水管检修，所以说它晚上呢，居民用水的时候呢，还是会那个水还是会恢复正常嘛，反正就这个意思。哎，我也是第一次遇到这样的情况。反正你不要看到这个一天到晚的话，也没有很多事儿，但是呢，这种杂七杂八的事儿也还真不少。这什么情况？为什么都开这么快？这条路限速是吧？25的限速，我都开到35了。我那个什么，哎呦，现在我就啥也不敢想了，我就觉得这个，希望这个身体会好一点，状态好一点啊，然后在此基础上多赚点钱啊。哎呀，没有办法，咱赚不了大钱，没有赚大钱的命啊，赚小钱吧也赚得这么磕磕绊绊的。哎呀，希望今天的状态要那个，今天状态千万不要犯迷糊，不要出现任何状况。
我现在好像是要往左边拐了吧？我操！为什么要从这儿要往左边拐呢？那我就拐着吧。这个明显可以从前面这样拐的，为什么？哦，这个不会又是把弄到那个塔楼上面吧？还是真的不是特别清楚。哎呀，尴尬。怎么又修路了这里？我觉得在美国干工程还是一个包赚不赔的一个活，反正你有项目，你能包下项目来，你一年四季都有工开，没有就是干不完的活，赚不完的钱。哎呀，就你像那个我知道的，就是我有几个老乡啊，他就是干那个水管的、水龙头的这种，他们是自己，因为来的美国时间比较久嘛，然后他们都是自己接活干吧，一年一个月吧，一个月差不多也有一个6-7千块钱啊，忙的时候呢8-9千也有，但是呢就有个坏处，就是他不忙的时候呢，可能这个月都没有收入啊，所以说这个他的收入呢，也就是在那个不到10万，10万左右吧，反正就是有时候也稳，有时候也不稳，3块1毛76.1卖。哎呀，所以我就想那个，我觉得单打独斗还是不行，你还是要靠一个组织，靠一个团体，不管是在国内还是国外，你都需要这样的东西。你包括你像偷渡来这边打工的也是，你一个人偷渡过来打工和人家5-6个人偷渡过来打工，那个量级就不一样，是吧？这个确实就不一样，还是要靠组织。最低的组织就是家庭。看一下啊，5块5毛9，11.3卖，什么破单？哎，这不让往左边拐吗？8点到9点，2点到3点半不让我左边拐。哦，这个地方是不是？哦，现在1点多还没有堵车，大概2点多这边肯定要堵车了。总之希望一切都好吧。反正今天我该道歉了啊，希望不要再犯迷糊了，不要犯错误了。我操！哎呀，这之前干得很郁闷的吧？我非常郁闷，相当郁闷。竟犯错了，你这怎么回事？那天我是不是开车过来，整个这条街都堵住了，因为这边有个学校，它是有很多校车，就会把这条路给堵住了，很多来接小孩的都会把这条街给堵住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到这儿吧，希望今天开始一切顺利了。哎呀，不能再犯迷糊了。好了，今天到这儿啊，拜拜，再见，拜拜。